葵，你读那么多书干嘛呀？书中可以学到知识，学那么多知识有什么用啊？玫瑰花，你在想什么呢？哼，玫瑰花，别生气了，等晚上我陪你乘凉看星星。太好了，循环算数哦。一言为定。向日葵，你说嫦娥什么时候会变老？那是月亮上的环形山。骗人，我要和嫦娥一样到月亮上去。月亮上没有水，没有空气，你根本没办法在上面生活。那个火球是什么东西啊？它飞到哪里去了？不知道啊，我们过去看看吧。那到底是个什么东西？怎么不见了？我知道了，一定是落到地上的星星。我要星星，我要找到它，你帮我找到它吧。玫瑰花，明天再来找吧。为什么？这里到处是草丛，天又这么黑了，明天天亮我们再来。那好吧，只能这样了。向日葵，我们分头找吧。玫瑰花，快来看，我找到了。这什么东西啊，这么难看。玫瑰花，这就是你要找的星星。这石头怎么会是天上的星星呢？它和书上描述的陨石特征完全一样，一定没错。你说它是星星，就把它带回家吧。出笑话啦，出笑话啦！向日葵读书读傻了，把石头当星星。听说了呀，向日葵捡到了一颗珍贵的陨石，那就是天上掉下来的一颗星星啊。是啊是啊，向日葵还把它献给了花卉王国，国王要给它很多奖励呢。真的吗？那个破石头真的是星星吗？是真的，专家都已经验证了。向日葵今天还去王宫了。国王要给向日葵奖励呢。那颗星星本来应该是我的，后悔死我了。向日葵，你真了不起，居然能发现那是一颗陨石。那都是我从书上看到的。那也了不起，还把它贡献给王国。向日葵，你的奖励呢？全都在这儿呢。怎么全是书啊？就没有一点贵重的东西吗？我能发现陨石是从书本上看来的，书是最宝贵的财富。是呀，书才是最宝贵的财富。向日葵，我能借你的书看看吗？当然可以。